果然，小猫不管什么时候都让人疯狂。看到100多年前的猫猫照片，惊叹从古至今的铲屎官都很喜欢打扮猫猫。1930年的一只小猫被摄影师打扮成婴儿放在摇篮里。1938年的德国小猫还 cos 了北欧神话中的人物。当流感来袭，全家福合影中的猫咪也戴上了口罩。还有19世纪末的飞行员猫咪，勇闯好莱坞的影视迷，气质出众的贵妇迷，一个比一个可爱。当然还有我们明朝的顶流猫奴朱瞻基，不仅亲自给猫咪画肖像，还在宫中设立了猫儿房，对猫进行专门的管理和饲养。猫咪就这样用可爱统治了人类几百上千年。虽然相伴只有10几20年，但主人对猫猫的爱跨越几百年都能感受到。